所以你们要大声的唱出来哦。 我们用很感恩的心，谢谢妈妈，你今天拨空来参加属于你的活动。孩子的表现是靠你的掌声，靠你的赞美来成长，所以不要给你的孩子鼓励哦。好可爱哟！唱得真好。 你将永远是妈妈心目中的那个。